不买你们的车就是不爱国。先来听一个修理工的心声。除了特斯拉，其他的新能源品牌啊是不需要修了。修了20多年车，头一回听说读个数据流解个电池包还要被派去踩缝纫机的。不像其他品牌的新能源车啊，还得签个协议解个锁。我正纳闷嘞，这你买的车到底是你的还是他的？修车师傅担心也是正常的。前几天就有个修车师傅因为修了新能源，同时被3家车企起诉。某车企告我的官司一审判决出来了，是判决书，我败了，败得很彻底，要我给他们赔钱，赔这个数，而且要我给他们赔道歉。还有一位修理师傅，就因为修了2块电池就被判了6个月，反正就是他们的车，只能他们自己修，你敢在外面修就起诉修理工，再不行就锁你的电池。很简单的道理，外面几百块就能修好，去 4S 店起码也得几千上万的。哪家车企干的事儿我不敢说，你在抖音搜索起诉修理工的车企就知道是谁了。